我自从买了这个蛋堡机，我就一直琢磨怎么才能让这个3元蛋堡更实惠。今天找到答案了，这9个蛋堡我塞了2斤肉馅，从这一刻开始它就不能叫蛋堡了，它只能叫肉堡，因为此时此刻鸡蛋这种小角色已经不配再占有50%的名字了。完，喊我们同学来吃，他还带2只龙虾来，我一看这家伙行啊，我把龙虾肉取出来包蛋堡里了。我敲了一哥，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蛋堡，可鲜亮了。完，剩下的肉让我剁不剁吧煮粥了，其实还是龙虾蛋堡更好吃。但我前2天不是刚扒了300只螃蟹吗？我现在一听取肉这俩字，血压升的比喷泉还快。然后家里还有点前女友自己做的烤肉蘸料，一直也没舍得扔。昨天让他对象帮我买了点齐齐哈尔烤肉寄过来了，这份燕翅里还带了一块猪肥肉，这就很齐齐哈尔了啊！我跟他对象也算是忘年交了。我这几次找他帮我买肉，我算撇出来了，这人能处，回回都不管我要运费，完还非得送我几片大腰子。今天又整3袋，怒送15片，这是真想让我这是。完，我们同学拿另一只龙虾让我用空气炸锅炸了，这个美的超嫩粒这锅有点东西，它有个水箱和4段黄金锁嫩程序支撑它的锁嫩技术，相当于你们人手一支补水喷雾，实时补水，所以它烤完的肉又紧实，汁水又多。然后它还有个玻璃窗，要是怕糊的可以趴着一直看。还有好多这种一键菜谱，就是它完成了一件什么事儿呢？只要你舍得花钱，他们就能让你安心在家当废物。来吧，吃香香了。本来想简简单单吃个3块钱蛋堡，结果整出一桌肉和一桌人来。这期还是烤肉，我们原来都一天往返600多公里开车去吃啊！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托前女友的福，居然在家就能吃上了。我得抽空琢磨琢磨，那些老钱的现任现在都忙活啥呢？看看还有没有像这样能帮忙的新老结合的。1、2、3，叶一航。今天在家人均48，居然实现了蟹黄面自由。这玩意儿上饭店吃都挺贵，所以我昨天在家琢磨怎么能把成本降下来。我买了300只1元蟹，它就1块钱硬币这么大，但是黄都很满。刚好我有2个脑子不太灵光的朋友，正适合干这事儿。我们今天要在家把这300只螃蟹扒了，看看到底能出多少黄。但这螃蟹小也是真小，蒸的时候放着葱姜，它纯是为了走个流程。这螃蟹肉少，一个蟹腿只能取出这么点肉来，然后身子小，黄也不大好抠。我先拿筷子抠一遍，然后我弟弟拿镊子筛一遍，还有后盖这点黄，平时吃螃蟹都不啃，今天全给抠出来了。这黄给我抠的眼珠焦黄，瞅啥都是橘色的。这过程就跟开高速似的，就是不累但腻歪。就后来都唠叨我四姨夫30年前炸大果的事儿了，就真没话了。我都想把这段经历写简历里了，这可能是我头30年参与的最大的项目。扒了5个半小时的时候，大概完成了3/4，但这会儿眼珠都冒金星了。我说吃口饭吧，泡了几个海底捞的自助火锅。之前趁拼多多零食季1块钱抢的整箱8盒，麻辣味和番茄味都特别浓，而且都是大块肉，贼过瘾。平时一盒好几十，现在1块钱抢1箱，赶紧上评论区掏它啊！完我就看这俩没头脑在这藏心眼子，这都带着钱吃呢，生怕等会儿蟹黄面吃少了亏了。后来300只螃蟹扒完了，黄肉壳都在这儿了。我上了上秤，蟹黄大概是750克，蟹肉是300多克，一共就2斤多呗。等我炒蟹黄的时候，我压力老大了，就这味儿要差了一点，我仨今天指定是崩溃了。但是当我把蟹黄浇到面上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太爽了。从扒螃蟹开始到吃上这碗面，一共是用了9个小时。但这么折腾完之后，我就觉得这面条格外的香，主要这黄也是真多呀。我头一次在吃面条不咸的情况下卤剩这么多。完我算了算账，买螃蟹花了296，蟹黄给我奶送了一半，相当于人均50块钱呗。反正说句心里话啊，但凡兜宽着点的，我估计都干不出这事儿来。我奶自从吃上了炒酸奶和蛋堡之后，就对这种没吃过的东西非常有兴趣。今年告诉不用炒菜了，再整点这样的小零食尝尝鲜儿。但是这2天对蛋堡念念不忘，做了一大锅。我奶现在早餐就是2蛋堡加1碗爆面粥，完还配了一个章鱼小丸子的盘。今天先浅做一下，给我奶尝着原味的。等过2天再给我奶来个肘子小丸子，还给我奶来了几个炸蛋，重点是给他配了一碗肘子老汤，这给我奶香的呀，3人扶着吃还吵着迷糊呢。还给我奶做了一个漏奶滑，这里边有炼乳、黄油、牛奶，贼香。最主要是切开这一下，我感觉特别爽。然后我就飘了，我寻做几个甜点。哈尔滨烘焙废物名不虚传啊，一个草莓瑞士卷，一个冰山熔岩巧克力，这卖相都不是条好狗啃的。但是反转来了，我烤出来一个堪称祖坟冒青烟的半熟芝士。我当然都想给自己磕一个了，我从来没烤过这么板着的半熟芝士。正当我准备给它拿出来好好照照相的时候，我俏流啊，反转又来了。我去。不动了都，完了，咋了？这是的。
我当时心梗都犯了，要不是我弟想不起来120多少号，我现在就在医院了。完今天还给我奶买了几个蛋网红，我奶刚开始还不愿意吃呢，说这干巴水果有啥吃的呀？后来吃一块就上头了，恨不得一边打胰岛素一边吃。这玩意儿也没有刚开始卖那么贵了，我领完券买4盒才100块钱。然后最近不是疫情了吗？给奶买了好多零食，这一桌子点左下角就能盖同款。我奶说了，等这些吃完了，争取写个3000字的吃后感，挨个点评点评。今天没有主食，全是零食。完等我到我奶奶去的时候，她说想吃炒酸奶，让我俩炒一锅再走。等我奶说不明白这玩意儿叫啥，她说就是那个冰糕，俩拿刮刀腻出来那个。这么好看，你咋不吃呢？走吧，我这两天不能吃凉的，走吧。我奶呀，87了，从来没吃过蛋堡。完了，她还惜命，她觉得外面那种小摊的肉不好。我干脆买个机器，我说咱回家自己做。但我也没做过这玩意儿啊。我努力的回想了一下我在夜市上吃的这些师傅。错了不少。后来终于让我想起来了，我有个前女友在夜市吃腰子，从来不加糖。你说这个那他气不气人？完我研究了一下，这玩意儿就3步：把鸡蛋整熟，把肉馅整熟，把糊倒进去，给他们都整熟，勤刷点油，把那皮儿烤脆了就完事儿了。然后最重要的是要刷多多的酱，再撒上孜然和芝麻，你就吃去吧。你这边在那吃，那边枪毙你二大爷，你都不心疼。我爷我奶一人空口吃俩，完我奶让我再烙一锅，明天早上吃。但没肉馅了，我说我下楼买点，我奶颤颤巍巍的就过来了，说没有就别往外折腾了。奶这正好有一盘肘子，你看能不能凑合凑合？这肘子放的确实比肉馅香，一共就烤仨，出锅就让我奶锁半柜了。完我把大家剩的米饭做成烤饭团了。我弟说这个热量爆炸呀，这得运动运动再吃。他拿那华为电子表设了一个1000米的燃脂跑，这表是前两天我俩趁得物活动买的，打完折才500多块钱。经典的外星人表盘，还有好多运动功能。这两天正好有官方的限时补贴活动，除了数码产品，衣服鞋都打折。点评论区链接或者上得物搜126962就行。完我弟跑了没有200米就瘫沙发上了，热量还没爆炸呢，心率先爆炸了。然后我算了一下，我这个蛋堡的成本大概是1.5块。要是夏天能出夜市的话，我打算咬咬牙狠心卖3块。完临走之前，给我爷我奶明天饭也安排出来了。早上喝粥吃土豆丝煎蛋，中午喝粥吃红豆饼和韭菜盒子，晚上喝粥吃他那肘子蛋堡和玉米烙。我奶说你不行，你买俩花卷上来吧。你爷不能一天光喝粥啊，那也吃不饱啊。哎呦我操！我奶今天让我爷让早市买几个老式的小面包，但现在哈尔滨下大雪呢，我爷就说这天人家不能出摊儿。我奶说子非鱼安知鱼之乐呀，你不去看看你怎么知道呢？完了老头就找了1个多小时，顶着一身鹅毛回来了，说那鱼真没来。我奶说你看没看见，就你给我降了2分钟，人都收摊了，你明天你心里有点数，你早点起来去吧。今天又给我奶炖个大肘子，前两天不包的肘子包子吗？但我奶说今天想让肘子纯粹一点，她做了3丝爆豆，95的油都要涨到9块了。要不是为了捞我爷，我真舍不得使这么多油。还给我奶做了一个蜜汁烤肋排，这排骨给我奶吃高兴了。我奶说你这个菜啊，属于是麻雀吃了牛屁股啊，确实牛皮。我奶最近血糖比较稳定，这烤牛奶、奶酪棒、芝士条，隔2天就来一顿。还做了把子肉，我是第一次做这个菜，我决定以后有它就不吃扒肉了，真的特别香。完我跟我奶说，这玩意儿好像跟刘关张拜把子有点关系。我奶叹了口气，自己在那捣鼓，哎呀，生不逢时啊。来吧，香香的三豆、广汤、汤肘、烤奶、蜜排、虾花、牛竹啊、老包、把肉。我奶现在热衷于跟老同事分享每天的菜谱，只要我来，每天晚上8点半电视剧都不看了，非得给那个老同事打电话讲讲他今天都吃了啥。这老同事也挺有意思，总喊他来吃饭，那可能不太好意思，一直也没来，天天就在家跟老伴煮饺子，完了没事听我奶给他讲肘子。他原话在哈尔滨你是属于最有福的，在全国你也数着着。那你看人全国能有，主要是全国没有几个80多岁像你嘴这么壮的。对呀。